个选项是说肝硬化之后可以切掉再生。那我们所谓的肝硬化呢，它不是只有肝脏最外面的皮变硬了，它是整个肝脏弥漫性的肝硬化，就里面是好的跟坏的细胞那种掺杂混合在一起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就算我们好的细胞它再生了之后，它还是会跟坏的混合在一起，所以它就算体积变大了，它的功能还是不好的。所以肝硬化它本身就是一个不可逆的现象。对，那再来看到第二个选项，毒素侵害全身害昏迷。对，这个是对的。那因为刚刚有讲到说肝脏是全身最大的去解毒的器官，那当肝脏坏掉之后呢，它的肝功能变差了，它毒素就没有办法分解掉，就会跑到全身，然后就会变成我们常听到的肝昏迷。那肝昏迷它其实不是就人忽然间昏这样子，不是，它是分成四个阶段。那在第一阶的时候，人反而会变得很亢奋，话会变很多。天哪，到底老师你还是我一点都不亢奋，好像想到了谁。然后到了第二阶的时候，人才会慢慢会变比较沉默，会变比较嗜睡。你现在第二阶段吗？你刚才说回光返照算了，给你梦，老人，对不起。对，然后再就感觉到是个易怒。人才慢慢昏睡，然后再来可能就会死亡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再来看到第三个选项，出血过多结黑便，这也是对的。那主要是我们肝硬化之后，它的血流阻力会上升，就是肝门压力会变比较高，所以本来要回流到心脏。肝门还是肝门？肝门。门啊，就是我们肝脏，对，肝门静脉，它那个名词真的很好记。肝门啊，对对对，所以那你刚刚发音有点特别，不好意思，肝门就是想说肝脏一次，肝门到底有什么关系啊？啊，就是我们肝硬化之后，我们肝门静。我们肝硬化之后，我们肝门静脉压力就会变得比较高。对，那我们血流本来要回到心的，就没有办法回去，然后就会回堵到我们的食道静脉，然后就会变成常听到食道静脉曲张。对，那静脉曲张后的血管，它的压力就会变得比较高，就会变得比较容易破，然后就会出血，就会变成常听到的消化道出血的现象，就可能就会结黑便。所以才会有所谓的出血啦，跟胃没有关系。谢谢崔医师。